另一方面，一些物理学家认为，如果这种超加速器起作用了，会产生一个黑洞，然后如我们所知的吞噬地球，踢爆所有人的屁股。可真是一群胆小鬼，人有多大胆，地有多大产。嘿，你看，科学家们正在招募志愿者。我们正在实验一种治疗社交焦虑症、恐慌失措、恐慌症和强迫症的新药。他们干啥要在这儿贴广告啊？这个问题太难回答了，我的兄弟。或许是某种有趣的商业手段吧。这里发生了什么？嘘，安静，笨蛋！谢党办公室有个美人，在谢爱党的办公室里。他迷路了吗？不，我不这么认为，我已经跟踪了他一路了。那可能是他的律师啊，那他随时随地可以向我起诉啊！哦，上帝呀！闭嘴，蠢货！上帝，请让他亲自来惩罚我的罪恶。哦，我已经深深陷入爱河了。这样就可以了。非常感谢。哦，午安。哦，嘿，兄弟，兄弟。非常抱歉，我来迟了。我正在公关一个项目，马上就可以做飞行员了。你为什么要说来迟了呢？我压根儿就没想过你会来。我总是神出鬼没的嘛，像魔术师一样。好武德驾到。嘿，谢党，介绍一下吧。哦，是的，这位是米西。米西，这是赖能和来建设。郝伍德介绍过自己。很高兴见到你们。你好，早安、午安、晚安，安安。你们两个是怎么认识的？他曾跟我朝暮相处，共居了9个月。你说什么？她是我的孪生姐姐而已。她以为这样很风趣，但其实完全不是这样。这是因为你完全不懂得衡量幽默，爱党。幽默怎么可能拿来衡量呢？你有幽默秤砣吗？哦，他们都不懂。我觉得你的笑话非常幽默，就像童话世界里的天使。让我看看有没有记住你们。赖能、郝伍德，还有这位。哦，真是太蠢了。你的名字是？来建设。